哦，亲爱的你，你现在走在哪里？遗憾错过的快乐有没有被重新拾起？是不是抱着泡面深深爱情，在每一个约定的最后一个星期，我们不过是碰到的小弟，与朋友各奔东西后才感到生活不平。这些年不好不坏没有惊喜，奔波在城市里陪着我的日子，那里爱和我的。我想要请你坐上我的野摩托，我愿意带你喝酒吃肉再唱歌。我的野摩托虽然有颠簸，别前进你会爱上它带来的快乐。我想奖励你来坐我的野摩